来，金木，我敬你一杯。哎，希望咱们这次合作成功啊！呃嗯 干一杯！可怎么看这两人都不像是两口子呀？是演技太好，还是确实不是 CP 呢？ 提前一天到呢，原来是要为了营业。因为明天要拍日出，我要不要再给你倒杯水啊？不用，不渴，困。你是不是忘了这是我房间啊、嗯？ 下里面不会开车，让我给你当司机、当门童，还摸鱼摸到了饭局上面，吃的挺香啊。你可真是我见过的史上最大牌的助理。那还不是因为您是自带牌的艺人吗？明天三点开工，早点休息吧，睡不了几个小时。我先走了啊。晚上饭局，他吃了那么多东西、啊，别再吃撑了。 看他刚走的时候迷迷糊糊的，不会真吃坏了吧？明天再耽误拍摄，全网通缉，吃饱了撑的吧？那我该不会在天猫密令里躲一辈子吧？ 谁？是你啊？你怎么穿成这样，就还挺好看的。看到微信能不能及时回啊？嗯，没看到。一会儿帮我买点东西，我微信发给你。 天涯明月刀啊！糟糕，被抓现行！你不是走了吗？怎么又回来了？你工作不是交代完了吗？我是说你玩的《天涯明月刀》，我代言的。对啊，所以呢？ID 多少？告诉我，我让游戏公司关照你一下。 心瞒事小，面子是大。呃，呃，我这是刚建的小号，才玩两天，你这么大面子也不太好吧？而且我玩的也很差的，我这个还小树林还没出来呢。才玩两天？对啊，两天是确数，不是概数。啊、而且你不是代言这个游戏吗？所以我就玩一玩啊，我这可不是玩物之主啊，我这叫爱岗敬业，是女助理对艺人的关照。 三，二，一！混蛋！别以为长得好看就可以为所欲为啊！真是看不得我清闲的魔鬼，摆明就是故意给我找事。你是三零二。三零三。您看，有什么额外消费需要？ 那是李维倩的助理。哎，真不知道我们谁更倒霉。陆家家规第一条：先师莫礼，莫礼先师。 是立刻要，还挂请勿打扰，要还是不要啊？你是金墨哥的助理？呃，是的，李老师，是我。东西那么重，一定很难拿吧？不客气。干什么？ 金哥，不好意思，都怪我没能及时制止他敲门。你没有看到“请勿打扰”的指示吗？下次机灵点，别再给金墨哥添麻烦了。金墨哥，我现在有一些拍摄上的想法，可以跟你讨论吗？不太方便。 叫我出门、嗯。哦。 金墨老师，早，金墨老师。嗯，好，您坐。 早上起来我不喝凉水，这好吧。 墨哥早。 赵婆婆吗？ 没事啊怎么样？怎么那么多血？你头有没有事？现在能看清楚我吗？你现在清醒吗？你可以看到我吗？你可以看清我是谁吗？啊，可以吗？啊，哎，先别乱动。你可以自己起来吗？慢慢的自己起来试试。哇，<laughs> 你流了好多血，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。那个车突然就。导演，刚刚那条能用吗？哎呀，你没事就行了，那条效果特别的好。 后面简单就行了。对不起，都是我没有控制好车子。先别说这些了，当务之急是去医院。快叫上车吧！把人拿走，拿走！志平，赶紧买个车过来。可以骑吗？慢点，慢点，慢点，小心啊！让开，让开，让开！哎、慢点，慢点。金、啊、老哥。 在哪儿？哦，oh, 在那边，在那边。好，那边。<laughs> 你好，那个摔伤了，我挂靠。<laughs> 左边第一个口就是。好，谢谢谢谢。 是皮外伤，没伤到骨头。幸亏我眼疾手快，救人一命胜造七级浮屠啊！况且还是个帅哥、嗯。最近千万别沾水，别吃辛辣食物。啊、没关系，不用扶了。 还好是白天，人不多。要是被记者看到的话，分解上头条了。吃辛辣刺激的，还有还有多注意吃瓜果蔬菜。好金墨哥，医生说你两个小时得换一次药。如果你换药有麻烦，你随时叫我，我随叫随到。不用了，我有助理。真的没关系的。 要关门了，好好休息。 今天你这跑前跑后，蛮能干的嘛。别人呐，有时候不逼自己一把，就不知道自己的潜力有多大。所以我受伤了，你很着急啊？我当然担心了，我怕你失血过多，生活不能自理。确实是生活不能自理，所以一会儿陪我去趟超市，买些食物。今天呢、啊，做饭、换药。 照顾伤员，都交给你了。啊，这些我是真的不擅长、啊。刚刚谁说的来着？人呢，不逼自己一把，就不知道自己的潜力有多大。能浮于社。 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金梦，哎<唉>听说你手受伤了，没事吧？啊啊，他手呢？就是拍戏的时候受了点伤，没什么大事，放心吧。嗯。哎，慢点。我怎么觉得，你俩有情况呢？你想什么呢？小乔，小乔。 我上次忘了跟你说了，我特饿了，赶快按电梯。啊啊，好，好，好，但是你也住这楼上吗？对。哇，太好了，走走走，我们一起上楼，走。东西。哦，去。我我帮你拿，我帮你拿。别别，<来 S 2> 不好意思吧，这样。<走 S 2> <走 S 1> 顾老师，你吃饭了吗？我还没有。 没吃的话，我们一起呗。我之前看了你一档美食节目，感觉你做饭很厉害的样子啊。是，做的糖醋小排糊到地心里。<coughs> 那个是爱好，但不是特长。你看你太谦虚了。我看了那个节目，我觉得呢，虽然卖相不怎么样，但没准吃起来很好吃啊，对不对？吃起来也不怎么样。 是，还行。如果没有色香味的话，确实还行。<laughs> 那我们就一块儿吃吧。我做饭也不怎么样，刚好我们俩切磋切磋，没准负负得正呢，对不对？来来来，来吧来吧。来吧好,好啊好啊好。那那先说好了啊，不准说我做饭难吃。不会的，怎么会呢？<laughs> 做饭这种东西还能负负得正呢？开门啊！不用不用。不用 我来，我来，是吗？哇！别客气，别客气，快进来。姐，姐姐，姐姐。现在正赶去金梦家的路上，媒体那里都给我按住啊！一切等我消息。你在哪？啊 为什么跟小乔在一起啊？你不是应该在照顾韩清陌吗？小乔也在吗？接电话，接电话。小叶，十分钟之内赶到目的地。是的，陆总。 带上围去吧谢谢，谢谢谢谢。真乖<宽>。好了，谢况没,没什么情况。 那我洗洗这个、啊，可以啊、哎。呀，我都忘了，他那个手伤还没好，他能吃海鲜吗？会不会不利于他伤口恢复啊？什么伤呀，都不影响他玩游戏。要是影响他工作多不好啊！你要是真关心他呀，你就自己去问问。